这个工作表哦，假设我这边总共有十几个啦，我另存。那不过以前如果说你要一个个存的话，其实很浪费时间，或者是说你有大量的资料从网络上下载，下载完之后你可能需要怎么样再做后续的处理，可能也许是可以把它分开来给个别不一样的人，或者把它合并起来给最上面的 leader 都可能的哈。所以这种也是处理资料的分分合合，所以你会发现啊，Excel VBA 里面很大一部分。都是在处理什么资料的分跟合，有没有一下子从范围再到资料工作表？也许现在就工作簿哈、哦。那所以呢，我们刚刚主要是什么？把它另存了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先 copy，然后再 save。啊，我刚刚讲过哦，所以你们也可以哈、哦，再稍微看一下，你可以有 copy 跟没 copy 差别在哪里？如果有 copy 的话，会产生一个新的，这个时候你可能后面要在那个 close。关掉的时候要不要存档啊？因为我不需要了，我已经存过去了，所以我这边的话，你可能就是加一个 force 就可以。那如果你这边假设没有 copy 的话，你这个 force 都不需要哦，所以差别在这里。啊，一些细节哈，就在那，我也是直接按 F1。如果说有一些了哈，还是参考官方的这个说法，其实按 F1 哦，里面都有相关的说法，它也会告诉你说到底哪些地方其实是不一样的。有没有？它有一些 save copy as 相关的说明，然后还有 save as 啊，这里有什么差别啊？其实主要是如果说将来哈，还有一种应用啊，就是说如果你希望怎么样批次转档，比如说你希望 Excel 的档案，假设批次的可以一键按下去，自动帮你转成所谓的 CSV，或者是其他不同的格，或者是说你可能是2016的版本，那你要存给谁呢？因为现在还有很多的电脑，其实它没有 update 到新的版本，所以如果说你要一个一个另存成2003以前的版本的话，那很浪费时间。那有没有什么方法？哎，可以按一键自动就批次转档了。哎，这也是这边的延伸。或者后面还有一题也是同学常遇到，他说老师，我的这个报表，我希望啊很多，那我希望一键按出去就自动变 PDF。有没有变 PDF 档？OK，那其实在好部落格里面有分享，好像在我们云端上也有，哦，也是类似的，所以都是从这边衍生出去的哈、哦。那我们这边的话呢，直接可以让它输出一键就可以自动就全部输出了，但是它现在一闪一闪的，那不好，它也会不好看，所以呢应该知道怎么做了哈、哦。前面讲过很多遍的，你可以用什么呢？Application 里面有个什么 Screen Updating 等于 False 不就好了？或者说你将来工作表更多，那可能会跑很久，那你还可以加一个什么呢？加一个那个状态条。好，之前还有同学说，老师那可不可以用一个圈圈，像那种Apple 上面那个动画哈，或者是可不可以是小狗在跑，可不可以？当然也可以啦，都可以办得到，只是说有没有必要把它弄得那么复杂啦哈？一定是可以的啦，没有问题，只是说你要知道什么这个状。关键点就是那个状态条，你要跑多少次，你要先决定它的宽度，每一次就是先产生一个你要的颜色，不就 OK 了哈、哦？所以这个逻辑前面都做过了，所以如果你还不是很清楚的话，好，可以把前面再看一下。那做好之后的话，不过特别重要，这边可能比较容易出错的是，这边哈、哦，常常同学在做的时候呢，会漏掉这个，这叫根目录哦。那有加这个跟没加这个差很多哦，这个意思就是说它的目录里面哦，这叫根目录哦。啊，之前有同学少了这个哈、哦，哎，那就跑到哪里了？跑到外面去了。好，OK，特别注意啊，这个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哈、哦。好，那这个地方我们做完第一个阶段之后。